观众朋友，晚上好，欢迎继续收看晚间新闻报道。下面向您报告体育新闻：中国男篮今天以63-45击败了第20届亚洲男篮锦标赛最后一个对手韩国队，以不败的战绩第11次夺取亚洲锦标赛的冠军，并获得了亚洲男篮唯一一张进军悉尼奥运会的入场券。比赛之前，中国队保持不败，而韩国队则煞费苦心才进入最后的决战。在身高和力量上都不如中国队的韩国队，希望通过控制场上进攻的节奏，并利用准确的外围远投抢得先机。中国队以扩大盯人防守控制住了韩国队的远投，并以内线进攻带动外线进攻。巩晓彬、王治郅在内线杀伤力极大，而李晓勇、胡卫东、张劲松的三分球也频频命中。比分落后的韩国队企图利用三分球将比分扳回，但命中率极低，中国队最终以63-45大胜，第11次夺取了亚洲锦标赛的冠军，并取得了进军悉尼奥运会的资格。99亚洲举重锦标赛今天继续进行，我国两位女大力士先后在75公斤以上级的比赛中打破抓举世界纪录，并包揽全部金牌。在女子75公斤以上级抓举比赛中，张楠第3次试举举起了123公斤重的杠铃，打破了波兰选手罗贝尔今年7月在美国创造的122.5公斤的世界纪录。随后，王艳梅又将这一纪录提高0.5公斤，并夺取金牌。挺举比赛仍然在两位中国选手之间展开，张楠以140公斤成绩获青年组的冠军，王艳梅则以150公斤的成绩夺得了成年组挺举和总成绩的冠军。今天晚上进行了男子105公斤和105公斤以上级的比赛，因骨直肌断裂，目前正处在恢复阶段的崔文华带伤出场，夺得了105公斤级抓举的金牌。伊朗选手塔瓦科利以225.5公斤世界纪录和2项亚洲纪录。这是中央台和湖北台报道的。经过5天的角逐，第11届亚洲射箭锦标赛今天下午在北京结束。中国队在最后一天比赛中夺得男团第2名和女团第3名。由于射箭强国韩国，今天晚上比赛中，辽宁抚顺队客场以1-0击败了天津泰达队，而山东鲁能泰山队主场以0-1败给了四川全兴朗挺队。这样，辽宁队在积分榜首位的领先优势已扩大到6分。辽宁抚顺队尽管主力后卫崔英一和锋线杀手屈胜清累计3张黄牌无法上场，但是该队的整体实力依然在本场比赛中表现出很高的水平。战至第30分钟时，辽宁队的李金宇抓住机会攻进了全场唯一的进球，这也是李金宇从法国归来后在甲 A 联赛中第8个进球。积分原本一直咬住辽宁抚顺队的山东鲁能泰山队，今天主场落败，以0-1不敌四川全兴朗挺队。替补上场的巴西外援马麦罗为四川队打进了制胜的一球。山东队的主教练桑特拉奇赛后说，他更寄希望于明年。上海申花队今天被深圳平安队以1-1逼平，谢辉利用对方后卫的失误先下一城，而平安队的卡维西将比分扳平，为本队又拿下宝贵的一分。重庆龙鑫队主场以4-2击败了大连万达实德队，赵立春、高峰各进一球，外援马克包办了另外2粒进球。为大连队进球的是外援奥兰多和孙继海。苦苦保级的沈阳海狮队主场以0-1不敌广州松日队，魏一民为本队攻入制胜的一球。武汉红桃 K 队主场以3-0大胜青岛一中队，从理论上讲保级仍有希望。北京国安队今天主场以3-0击败了吉林敖东队，韩旭、卡西亚诺和李毅为本队进球。本轮战罢，辽宁、山东、四川、北京、重庆和上海暂列积分榜前6位，其中辽宁抚顺队夺魁前景大好，而广州松日、大连、青岛、沈阳和武汉面临保级的考验。这是中央台综合报道的。2000年欧洲足球锦标赛预选赛昨晚